这次会议的召开呢，我们觉得它是对我们未来国际经贸的往前走一步是铺下了一个很重要的基础。中华经济研究院召开网络说明会，与行政院经贸谈判办公室及全国工业总会共同说明 TIFA 会议过程及重要细节。中经院 WTO 及 RTA 中心资深副执行长李纯谈到 TIFA 在变局下的价值，所以他希望能够重建他部分的制造能量在他的本土里。第二个就是疫情。疫情爆发之后，他们发现一些关键的产业都有断链的风险。第三个呢，其实是跟中国关系的改变，让美国发现很多的，特别是这种重要的产品供应链都在中国大陆这样的一个结构，对美国来说是一种不安全。面对这么多变局，我们需要 TIFA 来收集资讯，我们需要 TIFA 来进行对话，我们来需要 TIFA 来了解彼此的优先顺序，有助于我们的企业能够了解掌握未来资讯来做这种布局的调整。政院经贸谈判办公室副总谈判代表杨珍妮在简报中归纳三点值得产业界关注的动向，包含推动供应链韧性伙伴、企业研拟经营策略及推动永续发展、降低业者营运成本，内容涵盖半导体、医疗器材、美国供应链合作名单纳入台湾、电子商务及数位贸易、劳工议题、简化通关程序、扩大台湾商品出口、智慧财产权保护等，指出政府在未来一年内会继续跟美方以及国内各单位在这些议题上努力。它是一个要有具体性的，未来能够走向我们洽签自由贸易协定、双边协定的一个基础，所以其实大家承担的很多的压力，但是也是因为他谈完之后，我们又看到了美国愿意把台湾当成他一个重要的伙伴。杨珍妮说，今年的 TIFA 与去年底的经济繁荣伙伴对话两者相辅相成，而 TIFA 暌违五年举办，除了在短短一个月内成功达成台美共识，美方也给予台湾高度正面评价，这证明台湾是愿意遵守国际规范的国家，台湾也愿意更进一步跟 CPTPP 成员讨论贸易自由化。新唐人亚太电视池千里、黄燕玲，台湾台北报道。